特选新闻：印度正妹笑容甜翻，感染率大眼狂妻乡民。赞爆巨蟹座的方大同时常被认为是居家好男人，事实上他十分向往隽永的爱情，新歌《白发》就以爱和承诺为主题。方大同表示，记得有一次在坐地铁时，有看到一对老夫老妻安安静静地坐在一起，感觉很有默契，不需要太多的言语交谈，就知道对方的感受等等，这个我印象蛮深刻的，觉得是一个很可爱的画面。依法为创作灵感，方大同表示，在写 DEMO 时，脑中突然灵光乍现，出现白发这几个字，索性以白头到老为出发点，延伸关联性，着手去写一首浪漫的情歌。歌词的部分特别请到曾经合作过三人游艾利克特恩李松斯的创作伙伴崔维凯跨刀，配合方大同纤细情歌派风格，以细腻的笔触谱成触动人心的歌词。而方大同对于变老抱持顺其自然的态度，他说可能是压力的关系，4-5年前就开始长一些白发，并不会特别去担心白头发长出来或是刻意要去染发，一切随缘咯。日前他在香港红磡体育馆上首唱白发，让现场观众反应热烈，相隔5年之久回到红馆表演，方大同表示，很高兴2天的观众都非常的热情，也感受出来大家都非常的开心，也有听说有一些乐迷本来是没有听我的歌曲，但看完演唱会后都表示非常喜欢这次的演唱会。问方大同明年有机会来台湾开唱吗？他表示还在安排，也希望很快有机会能到台湾开唱，毕竟这年头演唱会不好作笑。方大同新歌《白发》4月2日数位上架 ，MV 4月16日上午10点 YouTube 频道上架。YouTube 连结 https://youtube.com/yout.be/z56rlx44u8 方大同中新歌《白发》MV 找来意大利籍摄影师及负责影像视觉的专家好有合作，图附音乐提供方大同又新歌《白发》MV 找来意大利籍摄影师合作，图附音乐提供方大同新歌《白发》MV， 图附音乐提供方大同。